这件事确实耽误和浪费公共资源，浪费大家时间太多了，我确实非常的不好意思啊。对这件事就是一个家事，耽误大家这么多的时间。学聪明了。5月2日下午，据台媒报道，汪小菲带着律师警察二闯大 S 信义豪宅，现场照片也曝光，可以看到大 S 豪宅下有两名警察以及律师等共5位，疑似还有汪小菲保姆在场。记者询问几人是否受汪小菲所托，律师证实是的，但不方便透露细节。昨日汪小菲第二次来到台北的检署，就大 S 起诉他毁损债权，拿走4幅画进行答辩。上个月大 S 专门让妈妈出庭作证，为的就是这4幅画。原案原本台北的检署侦办后给予汪小菲不起诉处分，不过大 S 申请再议。据悉这4幅画来头不小，其中一幅违章了2014在纽约佳士得拍卖会上以1800万购得，长期摆放在蓝会所，目前估值至少已经超过2亿台币，约合人民币4360万7740元。另外3幅画作的价格也都在数千万人民币不等，这就是为什么大 S 会连4幅画都要紧急提告的原因。据悉汪小菲两次硬闯豪宅也和此事有关，大 S 没能拿回画作，于是不再允许汪小菲和孩子见面。上次小菲一气之下独闯豪宅，随后现身警察局声称要举报大 S 滥用药物软禁小孩，这次则学聪明了，自己正常出庭，让律师警察上门解决问题。由此可见汪小菲真的成长了，不再被情绪左右。昨日出庭他也直言毕竟是孩子母亲，不会再多说什么，也表示很长时间没有和他联系了。其实上个月汪小菲来到台北希望给月儿庆生，但遭到阻拦，只能在学校门口匆匆见面，足见小菲的心酸。